接下来呢，我们的机械三王就只剩下一个毁灭者了，我们得找一个有穿透性的武器。目前阶段我们貌似能做的只剩下这一把电浆弓了。制作电浆弓还需要一把颤弦弓，这个颤弦弓只需要3个箱子，还有一些魔能就好了。除此之外，还得找沙神经借一点竞技碎片。只要我们击杀了一只这个沙神经啊，白毛就会售卖这个竞技碎片。这边我们就不去多刷了，然后这个解释下最近怎么没有更新啊？因为各位应该听得出来吧，我感冒了，现在应该是好了70%吧。只能说各位换季的时候一定要多穿衣服啊，不要着凉了。搞了点箱子，我们在这个魔能合成台里面把我们的颤弦弓做一下啊。不过不得不说啊，这个魔能合成台确实像高科技一样，每一次使用都有一种莫名其妙的兴奋感。好了，做出来了，再把它丢到箱子里面，我们就可以做出我们的电浆弓了。这个电浆弓的属性是射出球形闪电，这把弓箭貌似是不太好打毁灭者的，它是对单伤害比较高，应该是，感觉打朱砂都没有什么问题啊。这把武器主要是毁灭者的血太多了，这个电浆弓的电球啊，它很容易打到这个侦察者身上啊。不过好就好在这个原版的 BOSS 我们打起来还是比较得心应手的，所以说。哦，珊瑚笔记解锁了新的章节，不出意外的话，应该就是下一个 BOSS 的特殊章节了。我们回家研究一下。猜猜我们在合成表里面发现了什么？天气象，这是一把天顶弓啊！它的合成列表有这么多把弓箭，到时候我们肯定要做一下这个弓箭的。打完毁灭者之后，可以直接做一把震波，这把弓箭的材料还是非常简单的。这把武器的特殊效果就是双击下降后会产生一道冲击波，但是我暂时没有想出来打什么 BOSS 比较适合好用这把武器。打开我们的珊瑚笔记，发现多出了一个雷龙残卷上半，在里面描述着我们下一个要打的 BOSS 应该就是这个雷龙了。根据为数不多的目击报告，这只双足飞龙通体乌黑，身上有几处黄色发光的部位，它只有在雷雨天才会出现，同时带来黄色的雷暴，所以说它被称作为荒雷龙。据说曾经有勇者披着这个升级雷电抗性的盔甲去挑战荒雷龙，结果还是被荒雷龙给电死了。好了，那我们下一步的目标就是讨伐一下这个雷雨天的荒雷龙。它的召唤材料也是非常简单，神圣锭、雨云还有三魂。我们稍微研究了一下武器啊，貌似没有找到更好用的武器了，所以说接下来我们就应该会用这个黄彩壶来挑战一下这个荒雷龙了。来，雷龙，哇，还会下雨啊！雷龙，它好吓人啊！哎，你好，你是他难道说这是什么黄色闪光吗？できたけど君は君だよ，哈哈哈，它是黄色闪光吗？好闪，呵呵，它是一个 Z 字抖动后一个直线冲刺。哇，这是啥？哈哈。哎，它叫了一下，哇，它们突然落下来了。这是要干嘛？哇！我好刮呀！我太刮痧了，这不行，我得用黄彩壶啊！这个不能用雷电属性挑战它了，在雨中战斗吗？有点意思啊！哎呀，紫色闪电，他说的，哇，它变成紫色闪电了。他刚刚那个珊瑚笔记里面说的勇士被紫色闪电电麻了，说的就是这个了。哇，哎，不是，我不能离他太远，有点怪，哦，有点怪，哎呦，哦，还好，哎，冲刺一下，千万不要离他太远，万一他又放那个东西了，那我们反应不过来了。哦，要来了吗？OK， 反应过来了，可以。
哇，这喂，哇，喂啊！不是他刚刚那一下电我多少血啊？这是认真的吗？为什么会电这么多血啊？哎，这是又要放什么新招式了吗？等一下，拜托，真的有够闪的。OK， 离他远一点。我们现在血量不是很健康，我们是一个脆皮射手啊，我们要活下来。呀没弄。我们是一个脆弱的射手啊。喂，你要干嘛？不要！我看到了，其实他是有个前摇的。等一下，不要离他太远，万一他要放那个激光，我们很难应对啊。哇，好有压迫感啊！他真的很有压迫感啊！别看这只龙那么小一只，我在雷电上面，真的假的？我在雷电上面，然后劈完后快走，应该会有一道大闪电。哎，没错，稳住。好，往这边闪，好，完美，闪一下啊，没闪到，但是没有关系啊。他现在已经时日不多了。马上我们就要将他击败了，他已经没什么血量了。对，你看他现在已经病急乱投医了，乱闪没有用的。在我们，等一下我有点慌张啊，他在干什么？我有点害怕。我们快跑！还有6%的血，稳住！他不会有什么尾杀之类的吧？架拿！死！给我死！好，这个荒雷龙还是非常的强的，又强又帅，哈哈！他掉了一个荒雷龙的绝缘壳，还有一个宝藏袋。这个绝缘壳他喵的不能制作弓箭吗？我用了那么久的弓箭，居然不让我做弓箭啊！掉了好多材料呀！这个带电的翼魔，还有这个电晶，它可以做弓箭，好像，可以做一把逆闪电。还掉了一个雷爪项链啊！这玩意儿比沙牙项链还强啊！如果说我带2个项链呢？哈哈！接下来我们把我们的逆闪电做出来。射击时从远处朝玩家生成一道电光，双击方向键进行扶闪，之后生成一道逆闪电。哇！请叫我黄色闪光。这就是黄色闪光本人啊！多余的材料我们还可以做一个召唤师的引雷杖来弥补一下我们的伤害。看起来就是非常聪明的 AI 呢。讲道理来说，我们这么强的装备啊，现在打世纪之花肯定是欺负他呀。我们故意把这个场地搞小一点啊，给这个世纪之花一点操作的空间啊，不要到时候总说主播你的装备这么强，打这个世纪之花就是这个纯是砍瓜切菜啊！差3千滴血，以后再也不装了。这是什么东西啊？这迷宫吗？这里面有个箱子，好像貌似是一个材料，最终武器的材料，而且这个材料可能地图里面就只有这一个。到时候我们去尝试一下做出这把武器吧，现在不知道能不能做出来就是了。完了，亚贝漏！开局不妙啊！没事，其实也还好。我们1阶段还是很轻松的，1阶段小心点就好了。毕竟原版的世纪之花1阶段绕圈就好了。我怎么刚刚闪不开来啊？闪！黄色闪光！亚贝漏！珍惜好每一次闪现啊！闪！好，我们这个闪现不要乱交啊，要不然很容易翻车啊！我靠！闪！好，这次应该过了，OK，输出超级高啊！
哦，这就是我们的输出吗？恐怖啊！